今天来讲一下 Dosoduro 的750的前叉，然后这个昨天拆的，然后中间有遇到一些问题，有拍个影片记录一下。然后就是如果说有遇到这组前叉的话，拆的话是尽量不建议去分解阻尼棒，虽然说分解阻尼棒可以洗得比较干净，然后分解阻尼棒下来的话，像这个样子。那为什么会遇到问题啊？它这个应该归咎是原厂设计的问题吧？它在如果说你去松开阻尼棒的话，基本上你松了，很有可能就打不开了，然后也装不回去。然后原因是为什么？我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哦。它这个是它，等一下，调下来一点，好，这个是它阻尼棒的底部门锁螺丝的地方。那一般阻尼棒在安装上去的时候，都是用一个是管身是连住就是锁螺丝的部分，所以我们要拆卸阻尼棒的时候，我们一定会先拿一个特工，先像那边有一只4爪的，去固定住阻尼棒，然后让阻尼棒不会旋转。底部我们再用内六角扳手，然后就可以把这颗螺丝松出来。它这个很特别，不知道为什么是做这种设计。它的阻尼棒我就不拿了，因为都是油。它是这样子，就是这是它的底座，然后上面就是阻尼棒，那它还有一个吸环。这样子，然后它是这样扣起来，然后这样子塞到阻尼棒里面扣住，然后这样放在这边，然后再放到内管里面，然后在下面这样锁住，像这样子。那可是一个问题就是，当你螺丝锁紧的时候，如果又加上前一个车主，或是说原厂，也许原厂就有，或是前一任在施工的时候，他有点螺丝胶，那你就会发现一个问题。它这个是用欧环固定在做密封，然后下面吸环卡住，跟阻尼棒固定，这样就拉不上去嘛，就没有办法把它拉出来。你要把吸环拿出来拉出来。可是当你螺丝锁紧的时候，它是紧固的。那当你只要一放松，这一颗被往前推，阻尼棒松开之后，那它就失去了摩擦力。那虽然说我们可以把阻尼棒固定住，不要让它转，可是当前一手它如果有点螺丝胶，那就会变成那个你在旋转时的那个摩擦力大于这个欧环的摩擦力，它就会一直空转，跟着螺丝不停的空转。我螺丝胶已经去掉，所以我现在这样转起来很松。本来的时候螺丝胶没去掉的时候，它在旋转的时候是整只阻尼棒一起转。可是当你把阻尼棒固定住，因为这个边边是 O-ring 又不足以超越螺丝胶的阻力，所以它就会变成这一个头一直空转，那你就会变成你既锁不紧，你也放不松，完全打不开，卡在一个很尴尬的情况。所以就是它这一支阻尼棒锁回去的时候，建议是最好是不要上螺丝胶，不然你上螺丝胶，即便你有前叉特工，你也无法把它分离，就是完全拆不下来。这一支前叉我大概搞了6-7个小时，也不要说6-7个小时啊，大概拆到一半，可能有3-4个小时都在想办法找国外论坛。国外论坛也有很多人遇到这个问题，就是他拆不下来，然后也不知道怎么办。那还有一个做法是，他直接把这颗螺丝用钻的把它钻掉，然后就可以拿出来。可是问题是，你要钻掉这颗螺丝的时候，你也必须要是螺丝没有松掉的情况，不然你一直那个钻头一直钻，它也是一直跟着旋转，你根本就没有办法去把这个螺丝破坏掉，就是根本拿不起来。对，所以如果说有拆到 Dosoduro 750的前叉，这个部分要注意一下，保险一点就是不要去拆阻尼棒，因为如果说没有办法确定说到底是原厂本来就有上胶，还是前一手就有上胶。如果说原厂有上胶的情况下，你要把这个拆起来真的非常难。即便说你把
弹簧装着，就是弹簧都没有拆下来的情况下，就是先不分解上盖，就是只先松这个，然后去松那个阻尼棒螺丝。可是，一松开之后，因为弹簧它的压力其实是压在阻尼棒本体上面，你也没有办法对这个盖子施加压力。你往下压，它依旧是因为阻尼棒整只往下压，问题是这个东西浮动的，你往下压，它还是可以在阻尼棒里面上下活动。那你只是把阻尼棒压在前舱内管上面，这个东西还是松的。那唯一能拆下来的方法就是赌看用拉的，拉住阻尼棒整只往后拉，然后用气动扳手稍微打一下，就是拉一下打一下，用力拉着，然后打一下，它慢慢的会退出来。像这边有一些摩擦痕是被那个吸环磨出来的，因为它就是一直在空转，没有办法拆下来，所以才会这样子。那这个就是有安装到这部车的话，可能就是注意一下，因为这个超难搞的，搞的就是懒教兵啊，真的是有够难搞的，对啊，所以就是如果有拆到 Desduro 750这个要注意一下，超难拆的。能不拆阻尼棒就不要拆阻尼棒，因为阻尼棒你没有拆就没事，你拆了，要么装不回去，不然就是装不回去也拆不起来，超惨。就是你想把它锁回去也锁不回去了，它就是松的啊，你又不能直接松的装，它一定会漏油。对，大概就是这样。OK， 这一次的这个比较特别的就把它记录起来，大概这样。OK， 到这边了，拜拜。